你就学了，学了摇摆名，摇摆名就学了，对即时到永远。即时咱来念圣诗第115首，圣诗15首，咱来念全首。
这是我的体，就感谢上主，因为伊至身。线到永远。愿以色列讲。伊的慈爱线到永远。愿阿伦正式的家讲。伊的慈爱线到永远。愿所有敬畏上主的人讲。伫危急的时，我祈求上主。上主跟我同在，我袂惊惊。我开光的门，这个门是上主的门。上帝啊，你有恩待我，我要感谢你。起厝师傅起杀的招，这是上主的作为。这是上主所定的日子。上主啊，我求你，求你带领我。奉上主的名来，因为应该是祝福。就业手机大家敬礼。你是我的上帝，我要感谢你。你是我的上帝，我要尊荣你的伟大，要感谢上主，因为伊至身。这时，咱就请林琬婷牧师甲林怡娟牧师来献诗。
福音书第7章第2节，约翰福音书第10章第70节。所以，耶稣对咱讲，我是实甲你讲，我就是有条的门。伊若在生我内的食材，是羊群；若是羊，就听伊。我就是门。若有对我的人，要去进去，搁要出去，也要得着草料。咱来，我就是爱偷、爱杀、爱掠。我来是要互你有我更丰盛。我就是好的牧者，好的牧者为着羊放下性命，做线工的，毋是做牧者。羊也毋是伊家己的羊，看见豺狼来，放下羊就逃走。豺狼咬伊，赶线伊，这是因为伊做的线工，无专心治羊。我是好的牧者，我捌野个属我个，属我个也捌我，亲像地捌我，我捌地一样。搁我为着羊放下性命，我还有羊，毋是属去条的，我即刻就带因来。伊也要听我的声，搁要走过一群，伊一个牧者，所以会听我，因为我放下我的性命，通好道理，无人对我处理，是我家己放下伊。我有权通放下，也有权通做。这是我对我的回所许的命令。以上。新的概念，你就用尽心尽性尽力刻住你的心。这个责任是大的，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你家相信是讲你就正注定亲像家己。这两大代是专律法甲先知的总分头。我用新的概念创立，就是你是三件。亲像我捌听你若就安尼三件，你若三件，竟然要你安尼知，你是我的后生。这时，咱就会邀请大传中心的林琬婷牧师，来甲咱的领导来讲话。伊咧讲话的主题是：你来教阮斗阵，你来教阮斗阵。各位弟兄姊妹，有看见各位朋友，大家平安，万年平安。就在这个特别时刻，真感谢咱的教会来安排大专主日。伫咧听这个时阵，也是搁一摆来感谢咱的教会一直以来对学生中心的关心甲支持。因为疫情的关系，有真侪个时间，就影响特别是像今年这3级的这个变态时阵，咱学生的关系对其中开始就改做线上聚会，才是真正多。搁有一个因为甲个学生的活动安排改变，可能嘛是爱调整这个聚会的形态。毋过咱的学生因无想要停止聚会，伫咧这个落单日改做线上，可能是改做家长，改做几个学生这样的方式来继续因彼此的
心团体在代志。即讲亲像即摆中医院煞来7月8月是咱每年即个新生的工作，咱若知影讲今年即个大学即个主考用即个日期所以今年即个新生工作会全部拢刷搁较后壁，以前是8月开始，咱的9月50就成功申请派落来，讲今年咱有考大学的学生，因为今年讲大概8月底9月初，所以是放讲即个放榜公布，就要开学，所以即个新生的工作的时间算做真短，所以近期来讲，若是咱知影咱厝边咱的厝内底青年，伊若是今年大学，但是讲伊即摆伊是大学生，所以伊可能无参加伫大学即个奖项团体，但是讲希望伊咱9月青年团体以外会当熟悉无共奋斗回家的青年，真欢迎来参加即个大家学生中心的即个奖项团体。即摆因为拢在做扫点，所以嘛真欢迎大家会当追踪学生中心的 FB 还有 IG， 伫咱的即个投影会当看到。伫这个中间也需要正常因为持续为学生中心来我的时间来改革，伊就伫咧即个证明做后台，因为会怎讲呢？真侪即个文化的单位是讲受到影响，咱教会就是每一个教会的受到影响，所以伫这中间也是你有即个学生时间的即个心智，真欢迎，咱会当加做即个奖项团体的后援，咱为着学生中心来做即个中期的即个信用卡的这样的。以上简单的时间的报告，希望咱会当做伙关心伫咱大家的时间。这个时间咱大概我现在没办法，等一下做别的处理。自从台湾各家FB个阮是咧人家伫线电话中心就是来电话，伫咧这时阵你的情况同在，你阮的心是阮的健康来听你的建议，请互阮伫咧交流了，会当知影你安怎来行，你也做哪一个安尼。等我一下。今天收到的新闻，是讲从咱9月内底常常来做即个语言归属，或者是咱讲遮个传播更新动物的时阵做免费的用品，但是咱信徒用下来用做讲咱运动耶稣基督就是咱的国家的即个英文。OK。所以讲，咱讲着讲中耶稣基因讲即个英文的比喻，其实是做一摆伫个工作中间受着法利赛人的挑战。这项会议会议点中开始，咱印象即个这项会议开始来自记载耶稣即个新约，就是即个橄榄文的即个新约。一开始到伫第10章，即个中间记载因为耶稣所行的新约。甲讲过，透过新约伫正人面前来体现，伊就是救主，是上帝的影。总是伫第10章，耶稣为虾米常常讲即个荣耀吼？讲到即段比喻的原因，咱需要转来看伫第9章来自伊如何即个形容咱对伊即个是出世的看到着的人的即个代志。咱若是手边有圣经，请咱做伙来看。耶稣变成人的时阵，是看到一个出世着来看到的人。这个
再试。这个人是出世的天的，是上犯罪的，是这个人还是伊的父母呢？毋是这个人犯罪，但是伊的父母，是爱伫伊的心中显出上帝的作为来。耶稣讲遮个话了，伊就对正话交代这个人的主。所以咱即马用我们讲礼拜咧，就我大家咧有做这个动作，对正话交代，就是这个人的主证明，并且吩咐也去正话伊来说。这个人而且嘛按照安尼去行，伊就去说，以主还己。所以也真着无共款的心态，甲伊总是这个天花一直会实现，伊是种实现的几个正义的代志。第一个就是大方向地面，对着这辛苦无骗过的人无接纳，这是因规个民族、规个信仰团体真直接的一个反应。这个人伊会安尼。无亲像一般人正常人，安尼必定是伊，或者是伊会想做法所得到的果位。所以伊对着安尼一个歹人，来表现出一个好意，就已经互遮个法利赛人心无欢喜。不加上第二个严重的问题，就是这是安保的所做的这异议的行为。假说这个法利赛人对迄个人，佮迄个人内部之间的这份，这是耶稣观念的印象，甚至是因为以前无法度看见这个人，伊咧甲这个法利赛人讲的是，伊认为耶稣是先知，伊甲法利赛人安尼以来讲安尼对话，完全是挑战称当伊是无洗脑过的这法利赛人。信仰传统有因的这个观，比如讲，遮个法利赛人做建小灯饰，将这以前看袂到的这个人来做朋友来看出。所以当咱做咱这个话内容，就发现讲，咱即扫看到这个耶稣实实在在的甲你讲这我甲牧者的譬喻，用是一个真原本一个故事。这个比喻其实是耶稣搁一摆来指责法利赛人的一个故事。咱看到后面了面头这个巴基斯这个油条，这个油条其实是为是一个几个成分，但是个成分内面内底有无共款的物价，因会影响这个事。所以大家对这个物价，伊会用无共款的声音来考因的名仔。所以咱第10章一开始，就是咱有印象是说，这个所有的就是叫做亲亲有人负责任的为生。这个名仔伊的字家己，这个物价的声，因为对这个市民来走。对外口种的这个食材，这个菜仔是咧偷，咧杀害是咧毁坏的，伊是过来少肉甲几个。这个菜单伊若毋是真正食，或者这个菜单这个菜，伊拢会因为第外在因素，伊无法度好好照顾这灵魂的需要。这个人伊拢无法度为着灵魂带来安全、性命、进化力甲灵魂彼此实在、彼此信任的好的物件。伊个亲像灵魂办到管理一样的节目，这个门伊有保护的特质，这个名仔当出入去，当款门入来，伊会得到安全。上时，这个门虽然是保护，虽然真严格，不过这个门
主日，我在另外一当设置就是超频一个讲道。这个后面有一个真大的主题是关于向人这个主题。这主题也是关于对太传统购有这个礼仪的问题。对了，这时代来讲，会堂是规个文化的中心。我们常见中间有主导的关系是来按遵守这会堂的规定，有这模式的话，在信用传统。因为我们到后尾，变这种在宗教的要求，因为咱利用这传统购有礼仪来控制伊的性格，来救会堂较有意义的关系。亲像既然咱西人伊个即门来主靠着注意家己的财务，伊的财务虽然伊的财务真正咱靠着经文中间写讲，因为伊惊犹太人，并且是伊认为讲耶稣是基督，伊会互人赶出会堂。但是照犹太人的传统，互人赶出会堂的人，因会伫这社会中来污名化。但是这做迄个人，伊伫这商场中会可能互人来比较多纪念者。伫宗教中会关于送事，搁较会互人来问讲，因无法度进入比赛哪会佫多。当初这个分配的时间可能有30天、80天，甚至是中一世人人半。所以咱来讲，这个赶出会堂是一个真严重的处罚，这代表讲伊会甲伊所有的关系人物来断绝。所以讲，伊指出这个使用方式相当的这个盲点，这个人变成伊家己所经历，连到伊家己所生活、所使用的方式就甲换来换，这是软硬一回的。当然，咱对第三人这个角度来观看这个问题时阵，所以咱真紧来看伊讲耶稣伫这伊有中间正对反的这个角色，分别是伊甲这个放下来。当时咱回顾每一个时代是甲变啥？比如到咱即摆咱所讲存在伫教会中间，而且是这个社会中间，这个世代比较的交流，其实嘛是爱咱每一位信徒来讲，咱所需要来遵循。信用团体的言行，一定有留来的这个传统好习惯。因为同款的宗教之间，都有礼仪中的差别。所以信用团体包括现在教会，可能不只是别教会来，甚至是教会来，教会外。咱所讲到这世代之间的交流，咱常常听到就是讲，一直以来就是安尼啊，为什么今晚安尼做？反过来讲，并为什么无法度改变？这是咱听到。咱可能会感觉世代之间比较真遥远。不过上简单的例就是阮即摆厝内一个8大囡仔，我即摆常常家己讲的话就是妈妈咧讲，我就会听。咱真期待这个囡仔爱听咱的话，不过咱就看这个教育的在教育过程中，这个比较建立的囡仔，伊就是自我探索。无亲像安尼，当有安尼的前提，毋过咱伫咧中视顶面，个人就是我咱的有咱的习惯，爱咱囡仔爱教育伊，爱好的等等，安尼一个规矩的态度。咧将伊阮的伊做一个调查，叫做梦想大调查。结果有25%人回答讲，家己无梦想。咱应该所有的人咱大部分的人伫咧细汉的时阵，咱拢有
影响就学一路一直到出社会，总是一直互人来教导，咱的人生就是爱有志向，爱有目标。咱的人生爱有真侪的即个目标的清单。希望讲有一天咱到遐，咱完成吼，每一个拢来踏头啊，所有代志就会变好。毋过这是真的吗？但是呢，即摆学生讲要想要做啥？个人得到答案多数是讲我毋知影。即摆青年，伊互一伫咧即过度在意即个梦想有成就的世界之间。即摆在少年人有一个口头禅，即摆世界常常咧讲的就是有就办，有就废，毋知有听无？我就毋过无法度讲吼，毋过无要紧。比较讲即摆有一寡出社会在工作在相处就是这个字叫做社畜，社会公司嘛，社畜，即个名这个形容。当然，这个字是口头禅，或者是伊真心认为讲伊无法度，伊无路用。常常是真毋敢应该用安尼个方式来对着即个社会来抗议。咱真侪的学生，真侪家长毕业1年才毕业生，因为着考研究所，为着考公务人员，因开一段时间的补习。不过，伊真正想要即个工作吗？或者讲来说服伊爱来考试，爱考即个公务员才会机会。伊敢知影即摆伊赚的人员是会款钱吗？伊是真无确定的。反正就搁看觅嘛，就当时间我需要搁看觅，无就看那个地看呢。因无一定是无梦想，有时阵是因为伊个梦想，就互伊厝内人来接纳。或者讲伊根本就有机会，互伊开始梦想。什么时阵会当好好食一顿简单的饭菜？什么时阵会当真正休假会拢回来？目前在家工作，大家用那个随时伊个老板，可能伊个同事卖做伊就安怎选择。我会当教的是我的学贷房贷，每一天上下班的时阵，当伊会甲伊安尼做好。可能伊捌因为即个梦想，可能嘛无法度。在大学的时代，我的抱负是啥物？我真正无选唔对科系啊。或者是讲毕业了后，我搁要留伫咧原本开4年时间读的即个科系内底来毕业。无明，应该是即摆真侪人拢爱面对的课题。接下来的几年，这几年所要入来才会新鲜，因阁是经过着即个教育理念课程的熏陶的才会学生。会当有伊将要伫即个各一个世界高处中间有一个真明显的即个差别。即个社会常常互少年人探索专业的机会，总是伫咧梦想和现实的中间，搁互人真伫咧生活中间真忝，伊袂是伫即个中间。少年人对安怎来探索来发现这个世界？同款伫即个信仰中间，人捌有过着钱，但是不动产。人捌有过感动，知影咱所做的代志是咧实际上对咱的需要。总
时内底有艰苦考验，有家庭亲人，有教会生活，阁有真侪有情无义的人际互动，一直安尼一直拥护。信用团体的存在，伫安尼的信用中的第二个亲人，就维持家做一个房间。或者讲，咱的形式，咱的传统，伫咧安尼彼此互的中间，成做另外一个快乐感动的一个帮助。去年有一位以前辅导过的学生已经毕业，伊就邀请咱教会的代表来开这个世界感动会的一个青年会议。在这个会议之前，伊找我到倒位嘛一位人，咱咧做青年时间的同工讨论即届的这个大会的主题，叫做青年参与教育政治。这题目清楚的上倒大，是教育政治，还阁是青年参与教育政治。这是一个真大真无容易去讨论的主题。这中间牵涉到每一个人像做是青年世界是无同款。像咱3、4年前的青年，甲即马的青年，阁有咱会无同款。还有咱即马讲的青少年、读青班或社青车的青年，伊就无同款，转变不同。咱为着教会行到带来偌年来这个制度的变化，咱每一间电教会的家己的传统、家己的古迹，咱规个社会文化的习惯，世代的变迁有形无形影响住每一个教育。总是咱常常提到，或者是常常点出的问题是结果。如果知道这个结果的根本才原因，就无人来去开果，甚至无人去开讨论。我看到规世代渐渐多元化，是一个困难多见的状态。可能嘛毋免多见，就是一个现象。特别咱教会本身就是规个社会的缩影。咱个教会内底面对着无同款的时代，对老人到所有的会友的牧养的方式，本来就必须要有同款。咱会对对个学生讲话的方式来，对大人来讲，咱也会对甲长辈讨论代志的方式，甲对个囡仔来讲，每一个讲话的方式本来就无同款。还有就是咱教会有另外一个特质，就是咱国家特色，叫做社会性。以前学校的老师会讲，咱教会就爱这个同款，每一个社会，每一个教会都不同。所以咱个历史阁有信仰的典型，有咱教会每一个地区写的真多美好的故事。总是有一个问题一直有人讨论。是咱有教会咱会再来无同款的人吗？这个无同款，包括着咱毋是伫细汉做伙大汉，毋是同一个工课所做的，毋是同一个家族，毋是为无同款信仰来接触，种种的无同款。这个问题是因为咱试过无同种的种种的方式。培训啊、课程啊，或者是讲咱从咱无同款语言、无同款时间的咧，家己咧继续改变。特别伫对着这个年轻人的这个这问题伫咧真侪教会中会真着急。安尼教会内无青年，因对着找着青年的这个现象，平常是讲办事就偌难。用法有无，或者是用一个真古代、奇怪的方式，就会当应用达进所有的情况。我常常做一个同款伫我同一个团队内底，大家学生，伊只要是咧学习或者活动，伊一定会出现。不过别个无一定，家己团队是无一定会出现。
大概来到另外一种学生，只要是个学生，只要是除了甲大同学的交际的在组的话，伊一定不会出现。千万不是有个看的东西。然后到了大家过去的团后，到了大家的公园，他回来的习惯。第二个，以及用双手把家人啊关照。这个意思就是讲，咱从传统甲礼仪放下，从传统甲礼仪来了做咱自己的信用分配的基础。安尼是讲，咱除了非常小心来互相扶持，咱所关心的礼仪内容，咱传统气氛的保留，咱民族的尊重，安尼才会人甚至也看真正的在我所讲的。所以带来的影响够大。亲像咱咧学习最好的价值观，咱本身颠倒真多扰乱医疗安全，比赛面对真正的价值。咱所听的音乐是话，就是讲理性民主。虽然会来讲，主啊民主是啥物讲？我来试试。耶稣就来讲，伊已经看到，即摆甲你讲话，伊讲主啊，我是，伊就放来说。从这个方面注意，刚才伫外显这种在，因为这条意义，都因为伊的证据有正确，无是原本伊开这个群体来接纳。甚至互人来讲着关系，或者是这个记录的这个内容，伊互这个来记载，总是耶稣做伊，然后接来伊就进入了更较安全的所在，将这耶稣名下的主。最后因第10章第1节到11节。耶稣伊回应以色列人，就算是知影，嘛无愿意接受耶稣伊做的这个代志。因为耶稣伊接受要做的代志，伊会当牺牲伊的性命，嘛会当去做性命。伊是自愿来放弃，因为原来放弃，伊也会愿来回转。这是耶稣伊生的时间，开始伊关键的时间。从古以来，宗教是一个宗教只是一个问题，伊现在伫咱教会中间有问题解决的方法。最后，当到耶稣是个的关系，因为伊这是广上的唯一的方法。总是要真无简单，看这个好用是干那一罐啊，会比在内底有这么大的冲突。当咱用信用来回应咱教会的问题，回应咱教会的问题，为人前人在转行时间的问题，也常时挑战咱每一个人，咱所属的这个群体，为伫咱所处的这个文化中间，才无同款去接受去程度。咱有好几个发现讲，今日台语礼拜讲互你的内的题目无同款。这其实我咧准备的时阵，用原本的题目想做不想要家己改一个新的题目，所以毋知影要安怎表达较好。不过后来台语礼拜这个题目，我家己改做未来和阮斗阵。假说讲，伊另外有满无是这个目标内底，伊要传来，伊会知影做啥伊。我根无上即个呢，毋过伊要接受伊这个sign，相信这是一个当讲是默契，伊也是一种相信的感官。就讲你来。或者伊会交通遮另外伊的生理进程，伊会用会当较灵活看的模式，这个模式是一个彼此会当听有。会当对话，互相信任的语言，互相信
说声音，毋是单某一个人、某一个教派的声音，也毋是单某一个信仰团队的声音。在因我因要行做一步，因为上帝者就是耶稣基督。我望解拢行做耶稣基督的名我，并且带咱互相提醒、互相勉励。伫咱无做的时阵，咱诚做出来，咱的朋友看到，咱大家来合作。做上帝，上帝互咱面对，互咱看到伊的声，互阮伫你的声音中间，有当这是一个互阮有当信任、有当安心来讲话的声音，并且互阮伫你的中间，并且邀请咱身边的朋友、厝内的人，当做伙做你的一部分，用这样所有的名来做。这是咱用配合练习，并就容易这话。
记载后来约翰福音第17章，咱来用两摆台语。我是好的牧者，我捌野个属我的，属我的也捌我。我是好的牧者，我捌野个属我的，属我的也捌我。约翰福音第10章14节。这是我的消息报告。我们新冠肺炎爆发第3级防护延长到6月28号。外口嘛，因做到手着第一，伊就要降低群聚感染的风险。咱主日礼拜防疫指挥，咱主任指挥做以下的调整，就是主日礼拜照常举行。第一礼拜是9点，华语礼拜是10点半。咱采取网络直播，鼓励大家伫咧厝收看视讯直播。再来就是，咱尽量减少外出，啊去外口出的，咱外出的时一定要随身佩戴口罩。有关方面的部分，伫咧厝收看以外的会友，再利用时间将服务送到办公室。干事下班的时间是暗时7点，咱7点之前都会在到办公室。那用转账的，伫咧拜五中昼12点进行，爱甲干事回复你的名、电话，甲你阮小日子、银行账号、电话、方言行银行。这个在就是了有转账的机会，这个拜五12点进行，一定要进行回报。今日是北区大专事工纪念主日，咱真感谢台北大专事工中心的林琬婷牧师在这里来感谢。这个方面的部分就是咱的影音设备已经换新，有现在有机会中国来方面。咱拜查的对象伊拢会在做线上，咱有一个暗时对象就是大家同心同齐来希望教会打破圣经艺术来做。拜四咱20点热烈读经班，有完毛整家内容视讯，咱请咱的会友会当来注意，来同时同齐伫咧视讯里面大家共同听很好。再来就是方面消息。咱请主日的保定各方面稳定，让尽量使用直播资源，线上聚会，彼此连结。伊迄部分，咱家己来看，咱伫咧营收的时，咱为着遮个新的诫命行政来做，为着咱台湾的经过。会结果各部分就咱请人来汇报，咱请人那有机会大家平安，咱平安日同进欢迎也是感谢来专中心的林琬婷牧师来咱教会伫遮来主礼，咱第一摆，咱伫厝，伫咱的线上咱用这个大声来甲伊感谢。另外一项事就是咱今仔日开始，咱的华语礼拜会恢复直播，所以咱大约10点半的时阵，咱有华语堂的礼拜的直播，也请咱线上的朋友也在同姊妹，如果你的厝边有遮的青少年，也是遮的亲友，因会当
阮听欢喜的，而且12月份会到20点半来收看咱的花美堂大礼拜以上。这是在年规备期信息点系大序，因此说咱家老师来负责。主后2021年愿上主的阳光光照你，在用主的所属安待你，愿上主常常看顾你，赏赐你平安，为即时带领再来福气。阿门。阿门。